连假马上要结束了，明天就要上班了，天气如何？赶快来看到北部跟东部地区的民众呢，还是持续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一整天都会是湿哒哒天气。透过雨区预报就来看到了，在迎风面的桃园以北还有东半部地区呢，明天的雨势呢还是持续会有局部的短暂雨，而其中在基隆北海岸地区还有东北部地区呢，更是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机会，要特别注意了。而其他地区是多云到晴的天气，而明天东北季风会稍稍的增强，所以气温也会跟着再下降。一起来看各地的详细温度。台北地区、基隆、台北、新北要留意降雨了，温度16到18度。桃园、新竹、苗栗同样外出要记得带伞，温度15到19度。台中、彰化、南投是多云到晴的天气，温度16到23度。云林、嘉义、台南是阳光露脸的好天气，温度16到22度。高屏地区高温来到25度。东部地区宜兰、花莲、台东要留意降雨，温度16到23度。最后看到是外岛地区，马祖、金门、澎湖温度10到19度。好，提醒您，今天傍晚开始，气象局也发布了12个县市的强风特报，嘉义以北民众外出行车要记得小心安全了。而接下来几天的天气变化，礼拜四开始东北季风就会减弱了，到时候北部还有东北部的气温呢都会慢慢的回升，降雨的范围也会缩小在迎风面的大台北还有东半部地区以及恒春半岛，其他地区可以看到阳光露脸了。以上就是今天的生活气象。我是吴怡璇，想要跟我一起看新闻吗？现在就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按下订阅，还要开启小铃铛哦。